年的之谊哦。其实他是芦荟。哎、欸，哎、欸，是芦荟，是吗？没有啦，他是仙人掌啦，只是他可能芦荟应该是 shit 被吃到了，很刺很刺，是好朋友吧？干你娘，一直被刺。会员他啊，干你娘，他很厉害。仙、哦，我觉得仙人掌。是哦。阳光、沙滩、海浪、仙人掌，传唱了数十年的外婆的澎湖湾，基本上已经是我小时候对于澎湖的第一印象。不过心里面却总是有个疑问，那就是台湾又不是沙漠环境，怎么会在歌词里面加了仙人掌呢？一直到这次为了庆祝牵车五年，把 CBR300R 连人带车一起运来澎湖，从下船之后的仙人掌冰沙开始，仙人掌就算是不断的围绕着我们，才比较知道为什么阳光、沙滩、海浪之后，街上的会是仙人掌。八月的澎湖真的是热的跟烤炉一样。下船后到旅馆放好行李之后，我就决定接下来几天要全程穿着短袖短裤，手的部分原本就有袖套，脚的部分就只能给太阳晒，也才不到三天的时间而已，小腿就已经晒伤，结果在超商又找不到芦荟或者是其他治晒伤的药，所以就动起路边芦荟的歪脑筋。还可以，真的可以耶，可以把石头那么硬，它是芦荟耶，有些是野外生存耶。要感谢我的一些喜欢去野外的朋友，他们都会就是例如陈圈痕吗？哎、欸，没有没有没有，这倒不是陈圈痕，是另外一群的、欸、切菜。对啊，就是斩它。哎、欸，但我发现不好斩哎、欸，因为它中间的肉很厚。哦，它中间肉很厚。不是哎、欸，哎、欸，它很坚固哎、欸。我发现了。都这样了，这里有这些纤维。哦，它很硬啊，它中间的纤维很粗。没关系啊，因为最难的已经被你处理过了。哎、欸，厉害！好了，左边吗？对 对，就左边好了，左边好了，跟冰茶在一起。好，好，好，提案。我们有芦荟了，对，晒伤的脚在这里，哇，超红，明显哦，啊，对啊，蛮明显的，比较好笑的是，原本以为有蚂蚁爬在上面，所以应该就是芦荟没错了。晚上回到旅馆，往小腿插上去，过五分钟就刺痛的要命。当时还想说，搞不好是被蚂蚁爬过，是乙酸之类的造成过敏。回来擦了才发现，原来那根本就不是芦荟。应该是龙舌兰之类的，总之就是花了那么久的时间在那边割草，反而半个小时前无意间摘采的仙人掌涂上晒伤部位之后还来得比较有效果一点。于是这趟澎湖游的最尾声任务就是要找到仙人掌来处理晒伤咯。我觉得所以他跟芦荟就是好朋友吧。这几天下来走过东半环、南半环、北半环，却还没有好好的逛过马公市区。明代万历年间就伫立在这边的天后宫，据传在地长辈通常会称呼为妈祖宫，也就是地名妈宫的由来。到了日本时代，又转音成为了现代称呼的马宫。不过天后宫虽然是全台湾历史最悠久的庙宇，一旁的城门就相对年轻很多了。顺城门坐落在马公市区的西南边缘，可能也因此逃过了被拆除的命运，还可以顺着楼梯爬上城门，登高望远，站上这座在侵法战争后的1887年才新建的妈公城，想象百年前的古人在这边镇守进出澎湖湾的水道。镇守在妈宫城西边的还有金龟头炮台，我原本以为有边读边，没边读中间，所以那个字要念焦啦，还想说走进大门会看到什么神奇的东西，发现只是炮台的时候，说老实话是有一点失望。而这个炮台也跟前一天看到的西与东台、西与西台一样，是在明代就已经新建，到了清末因应列强来袭又加强加固。
无望再举。我没想过在澎湖也能看到这样的题字，不过放在眷村门口好像也不会太违和就是了。笃行石村应该是澎湖最知名的眷村，入口还有一道榕树的绿色长廊，这气根如果没有定期修剪的话，可能要跟前几天看到通梁古榕一样，变成被我以为是好几棵榕树连起来的模样了。看到栅栏上的歌词，才意外发现原来张雨生跟潘安邦是澎湖人，而且以前就住在笃行石村。其实潘安邦的名字我也不熟，但是外婆的澎湖湾这个我从小就知道了。他的故居庭院里雕像凝结回40多年前的时空。这也排太长了吧，旁边是马公的客运总站，隔壁呢是葱油饼，然后 Oh shit Oh shit Oh shit， 这应该要排至少半小时吧。这间邮局口葱油饼是前一天晚上在旅馆直播的时候刚好有粉丝推荐的，生意好到连平日下午都要排一个多小时，还好可以一边看老板裹面皮，饼皮下锅油炸再起锅，稍微缓解一下无聊的排队过程。它最大的特色应该是纸袋撕的超级开，旁边还摆着一壶的小黄瓜，意思就是让你随便加，加到爽，加到爆都可以。如果要蒜泥或是其他酱料的话，当然也是自助了。每人限购不知道几份，所以就排到超长的。不用吧，没有限购吧？对，完全没有限购。我们前面的两个人就买了9个，完全是解压缩的极致。所以就建议要买的就是大家一起来解压缩。蒜头油饼有点蒜头味啊，因为我加蒜，因为我就有蒜头啊。这是甜的吗？就是它就是淀粉那个香甜味啦。所以你觉得一般般？我觉得葱油饼在葱油饼之中算是不错的葱油饼，在整个项目里面有40块的价值，但是没有一个小时的价值。对，你说就40块来说，我觉得还是很不错的。OK， 那里面这样自己加料的吗？OK， 但一个小时的有点久。以我一个常常在宜兰吃葱油饼的人来说，你跟宜兰比，宜兰葱饼比较好吃。你这个没有我在普通的南部路边摊比，他觉得还不错、嗯，但我觉得宜兰的我比较推。嗯，所以然后你在宜兰买葱油饼，不见得需要排到一个小时。对，很多店应该都有葱油饼店。他给人家解压缩啦，那如果你真的要给人家解压缩的话，你不如就把号码排就好了，一样意思嘛。嗯，不然的话，我一个人站在外面，然后我就一个人第一个排到，我就买100份，然后在后面开始慢慢当黄牛卖出去不就好了？葱油饼排了那么久，但是这天最重要的任务，也就是找到仙人掌来处理晒伤，可还没有完成。早上逛妈宫城、金龟头炮台、笃行石村，其实也是想说看能不能顺利找到，不过可能是人为开发过度吧，完全没有任何印子。看来只能往郊外的地方走了。这个时候突然想到以前在玩 Minecraft， 仙人掌只能种在沙地上的这个设定。想想马公市区找不到也是蛮正常的。看起来应该是要往有沙滩的地方走，机会会比较大。所以就决定往东边比较近的湖西海边走。希望是能顺利找到啦，否则要绕去前一天碰巧发现仙人掌疗效的西屿，那个距离就真的很远了。一辆黄色的小发财慢慢的从后面越靠越近，近到开始让人觉得不安的程度。如果他想要超车的话，稍微按个喇叭或闪个远灯示意一下，我也会让他过。更何况对向车道根本没什么车，要超车有的是机会。但是他选择继续贴近，连一个车身的距离都不到了。真没想到，就连在澎湖都会被逼车。这不愉快的状态维持了差不多半分钟。黄色的车身才终于从右边超过去，接着再超过前面另外一台蓝色小发财，真的不是很懂为什么在对向车道没车的状态，还要从右边的急慢车道超车。违不违规倒是其次，难道他们都不会觉得右边的车道太窄吗？
到了前几天，找不到202线到终点牌的岔路口，往左转就是吃完牛肉面后看到大量牛汁的草皮，往右转一小段，穿过绿色水道，就是目的地的海滩了。果然在树丛的边缘，就是寻觅了好段时间的仙人掌。想想澎湖干燥不容易下雨的天气，确实是蛮适合耐旱的仙人掌生长。这搞不好也是澎湖会有一堆仙人掌果汁、仙人掌冰淇淋、仙人掌冰沙，但是台湾本岛上却没有见过的原因。这几天下来，还以为仙人掌是澎湖的原生种，回来查了资料才知道是在17世纪才引进澎湖。确切是由谁带来的，已经难以考证。但我猜应该跟曾经登陆过，后来又被明代官兵驱逐到台南的荷兰人脱离不了关系。那其实不赖我播。嗯，所以刺怎么处理的？刺我就直接用拿剪刀把它剪掉。哦。所以你看这上面是不是那种剪刀的剪痕？对啊，我要对焦。剪刀的剪痕。剪刀的剪痕。哦，好，可以看到了。嗯。Boss。把好撕开，里面会有。原来就像芦荟啦，嗯，可是我不知道什么，我们前芦荟昨天吗？前啊，对，昨天的那个芦荟怪怪的，对，好，对，最后黏黏的汁液，哦，很超明显的，你看下面，哦，这个色差，对，然后这边是红的，嗯，我觉得蛮有效的，所以我们得知就是在澎湖抵抗晒伤的方式就是到海边准备要剪刀。剪一块仙人掌，小心刺会痛。那你擦的感觉，擦的感觉是怎样？就黏黏的，黏黏稠稠，然后感觉有它有形成一个保护层，会觉得身上会多一层那种凝胶的感觉在上面。嗯，是不是有做化妆品的潜力耶？对啊。下雨了，居然在澎湖遇到下雨。旅程最后一天遇到澎湖很难得的下雨天。不过这雨其实也才第一个没几滴，接下来又放晴了。告别这座岛屿之前，我们走在马公历史最悠久的中央老街上，狭窄而蜿蜒的街道，古色古香的建筑聚集大量的伴手礼店。其中一栋楼房的外墙还把风炉、芦荟、仙人掌写成澎湖三宝，可惜疗效少了一个晒伤。主步行程是这一罐。哦，对对对，这个我卖。这个一瓶100。上船前的最后一餐，来到这间忘记吃观众还是前几天的澎湖车友推荐的渔港面店，位置真的就正对着马公渔港。既然是推荐的店，当然还是少不了排队人龙啦。而且跟前一天的葱油饼一样，边排队还可以边看到老板在厨房工作的状态，只不过速度快了很多，不到20分钟就上菜了。猪舌头，猪舌头，猪舌的那个嘴边肉，上颚，白色这个，对 对, 對，上颚，猪皮，然后肺，肺。对啊，没有掉舌头，这时候是嘴边肉。哦，嘴边肉这里你不要掉舌头，对，然后米粉面，米粉的下面，对，一些米粉，还有一些面，混在一起了。对，最扯的是酱椒，150，他确定没有算错吗？没有吧，这个70嘛，那所以这个加起来150就是80啊，那所以可能一个20，一个料20吧。太扯了。对，一个料20，对，一个料20，哎，这怎么？你说这个20，这个20差不多，其他的麦当劳。渔港面店最推的真的是它的黑白切，有好几样在其他店从来没看过的小菜，重点是价格超级便宜，这要是回到台北的话，恐怕加起来500块都不为过吧。上颚，哎，我真的没看过上颚。所以这是牙齿吗？看起来有点像牙齿，好了，不是啦，应该不是啦。哎、欸，你好，就是我有买这艘船的船票。对啊，我问一下，因为那个我有那个免税的商品，所以我现在是要怎么办？你先买机车票，按到时候先去领那个免税。哦，好好好。然后领完之后，后关出来，再你的跟车一起上去。OK， 好。那我要先买票。好，那行照跟船票给我看。好，等我一下。这样跟你说，
1289。1289，好。对对。啊，所以我车现在是可以先出去再回来，等一下再回来。OK， 好。最晚3点前要登船。OK， 好。OK， 好，好。旅客登轮方向，坐票出请上2楼。所以我们到底是可以往哪边走呢？我们已经取票了。你在于通关后排队领取。哦，先寄车。那、啊、你的车的车票还好，但车牌没寄。没差，我再走回来，我再走一圈出来就好了。他当时这样跟我讲，可以这样做啦。哦。对啊，不然要怎么办？好啊。本来还以为会跟来澎湖的时候一样，直接把车子骑上船就好。不过因为有买免税品，必须在通关之后才能取货，所以还是要过检验口。哦，要到前面领哦。我在讲到七星万能，谢谢。哦，期货出口。啊，这边还有排 A E M Q U X， 这是什么排法？也是登船。应该是登船的号码对吧、啊？但是它跳号哎。台华轮停在最远的码头，据说是这几年才移过去的。总之有个很好笑的地方是，我车子停在检验口大楼的外面，所以必须要再走回去所谓的关内，把车子骑出来码头才能上船。不知道有没有人这样偷渡过免税品就是了。反正少了来澎湖前的那份提心吊胆，我们压到很晚才办完通关。很明显的有不少车已经上船，而且这趟回高雄的旅程还多了一台 CB400 同行，两台车享受了相对比较舒服的空间。至于一旁的速可达，还是跟过来的时候一样，全部挤成一块。船只准备起航离开马公时，看到这趟来澎湖认识的车友来到码头边，应该是要帮我们送别吧。几乎像是把来的时候的画面倒带一样，我们从右边往左边慢慢的离开马公市区，离开澎湖湾。阳光、沙滩、海浪、仙人掌，在这趟回程的路上，当然是要有始有终，用仙人掌冰沙来告别这几天的旅程。为什么你觉得你的动作很狰狞，很不自然？啊，对啊，啊，我怎么很自然？应该是这样啊。哦，我知道了，这样。啊，对对对对，就这样，对。最好不要掉下去了。小心一点。好了，可以。你要擦就擦吧。觉得这个在拍微电影哎。两旅游度假的，要看看船怎么了，然后边喝，对，哇，完美，好，可以了，我整个人都被打亮了，好啊。烩饭餐券，嗯，但是我们今天吃的好像是烩饭不是鸡腿。对，台华轮的晚餐从5:30供应到6:30，去程时没有体验到的，回程要来尝鲜一下。本来以为会像是便当店一样，饭菜都摆在吧台上，没想到是直接从后面厨房拿餐盒出来。哇，高级耶，看着海吃。烩饭，香菇、猪肉，跟我认识的烩饭不长得太一样，跟我想的不太一样。好啊，味道呢？三文法，它是很热的便当，这是日本便当文化嘛？搭乘交通工具就要吃便当，便当还是热的，但是要有排骨啊。对啊，它少了排骨，没有排骨也要有石斑鱼。
然后它上面可能还有盖子上面还有印那个台湾航业那个 logo。哦，就是这部分像是会办没错了。哪部分？就是那个蒜头，对吧？不是蒜头的。香菇，然后肉。可是我认识的烩饭是那种类似咖喱酱那种烩饭。对，有啊，它是有酱的，它下面都是酱啊，它下面都是有锅签的酱啊。只是它有剁，就是很好吃，就是有菜跟菜，就是有豆皮。因为我觉得它应该不该叫烩饭，它应该叫便当。它叫便当的话，恐怕生意比较好。回程的台花轮是3:30从马公开船，正好可以在台湾海峡上看到夕阳消失在海平面的彼端。还不到5个小时的时间，85大楼就出现在眼前，代表着船只即将驶入高雄港。这趟机车上船去澎湖的旅程也进入最终章。去程在海上漂泊了5.5个小时，回程可能是船长自己归心似箭，硬是快了半个小时的时间，还不到8:30就已经停靠在码头边。下来到货舱，已经有不少驾驶坐上车子，绕了几条通道才到机车区。不知道是不是赶着要下班，工作人员把绳索解开之后就不见了，变成车主要自己把车子挪离开货架。等到速可达车阵都离开，发现到还有一台小阿鲁还被绳索绑着，看起来证实了几天前讨论的结果，那就是虽然台华轮的机车是按照排气量来收费，但是不到 150cc 的小阿鲁会独立固定，等于是收最少的钱，却享有比较高级的服务。隔壁的 CB400 应该是车主没有跟着搭船，就一直停在旁边货架上。原本停满车的货舱，这个时候也几乎空了。我搞不好是最后一个离开的乘客。骑着车顺着来的时候的渡板下船，踏上陆地才真的有种梦境结束的踏实感。那我们的澎湖行就到这边画下句点了。对，就到这，回到最原本的地方。对，你下次还有想把车子运到澎湖吗？车子哦，我觉得如果超过4个以上运汽车应该是还可以，但我发现汽车我刚开始突然关了，就是关了。他汽车已经连续未来几天嘛，今天是18号，嗯，他后面已经什么20、22、23都满了。可是我想到汽车应该暑假吧，大概是暑假啊，非寒暑假应该就比较还好，寒假应该就没差。如果你想寒假去澎湖玩的话，对啊。不过我觉得当然飞机还是比较快啊，但飞机比较弹性。对，飞机比较弹性。我们可以买单程票，我从高雄过去，然后比如说从清泉岗或是从松山。对。对啊。然后飞机还不用特别去算那个上船的时间。对，飞机就是提前半个小时到就好了。不过飞机的行李有限啊。哦，对了，飞机行李有限。像我这样上飞机，我可能就是我只能托运这个，其他的就要等着另外买。好，拜拜。拜拜。你要先跟他敬礼啊，对不对？
熟。那没有排队。对啊，今天的冬季还是因为观光客都出去旅游了，因为要写澎湖黄牛。对啊，没错。就是我看到的那些牛。哦，里面有牛肉哎，我以为只有牛杂而已。牛还蛮多的，牛肚。那牛杂其实是牛肚。哇，它的牛是不是也是这边的牛？是吧，是吧？因为我那天 po Instagram 就有朋友会说，就是那个牛就是要拿来吃的牛，就是牛肉。没有，我说牛杂的部分是不知道是不是牛杂的部分。对，因为它旁边的那个牛肉，它有特别写是澎湖。可是我想应该早期都是澎湖的牛啊，可能后来因为可能观光客太多，量太大，可能又开始停工，有机会。但说你在我们看不到的地方，通通都是牛。应该是。